看看这些动物，它们看起来不像刚从蛋里孵化出来的小鸡，对吧？但是善良的母鸡会像照顾自己的孩子一样照顾它们，把它们放在翅膀下取暖。你认为可怜的幼崽被单独留下了吗？一点也不。实际上，更复杂的原因是这时它们的母亲漫不经心地吃午饭，而让母鸡照顾幼崽。农夫甚至试图让母亲照顾幼崽，但亲生母亲厚颜无耻地从一群幼崽中逃脱。他似乎已决定将他为人父母的责任委托给母鸡，这是一个非常奇怪的故事。你不觉得如果母鸡在养兔子，谁照顾小鸡？肯定不是这只老鹰。不，你可以马上看到老鹰知道出了什么问题。这些图像的作者决定进行实验，并交换来自不同的蛋。筑巢母鸡再次毫不留情，但老鹰并没有被愚弄。让你理解他的困惑，这就是他孩子的样子。突然，他不得不照顾一些奇怪的黄色小鸡。然而，许多鸟拒绝其他鸟的后代。例如，在美国，知更鸟已经知道蛋被调换了，只是把冒名顶替者扔出了巢穴。津巴布韦的野生动物康复中心在得到很多爱和关怀后，他们现在自己收养了一只需要帮助的当地动物。斑马在母亲被狮子杀死后赶到收容所，惊慌失措的动物在被发现时徘徊在城市里。斑点狗欣然担当起父母的角色，陪伴斑马到处走走，为独立生活做准备。顺便说一句，斑点狗最初是为了陪伴马车而饲养的。您如何看待这对可爱的夫妇？似乎灵长类动物无法抗拒猫科动物的魅力，这不仅对人类来说是真的。看看这是不是你回家后抚摸宠物的方式。在南非，黑长尾猴康复中心的工作人员长期以来一直喜欢这个有趣的地方。从那时起，猴子们就在等待这样的事情发生。他们一直在照顾猫，清理它们的皮毛，保护它们。研究人员认为，抚摸猫可以降低灵长类动物的压力水平。下面的图片会让你的压力至少减轻两个月。这是一群小猫和一只猫妈妈在这个年龄抚养了一只孤儿松鼠，它看起来更像一只老鼠，但猫不打算吃它。相反，婴儿会得到最大程度的照顾，它会和其他所有婴儿一起舔食，甚至更多。小猫会与它分享玩具，它灵活地在更大的小猫中获得牛奶。松鼠甚至允许咬猫的耳朵，小松鼠也会和它的新家人拥抱睡觉。事实上，劳伦斯是一只非常特别的印度赛跑鸭。当它还在壳里时，母亲出于某种原因拒绝了鸭蛋。这只鸭子是在一盏灯和一个孵化器下出生的，没有人教它游泳。劳伦斯非常怕水，但后来这只鸭子喜欢上了哈洛伊斯，一只拉布拉多猎犬，以至于这只鸭子开始住在房子里，吃狗粮，并且几乎到处跟着它。他们的友谊帮助劳伦斯克服了他的恐惧，但他更喜欢骑在他朋友的背上，因为这样更安全。我们已经看到这只名叫米翁的狗总是保持警惕，因为他要确保没有人伤害他的孩子。他是新妈妈，他要给他们所有需要的照顾。小鸡最终有了这样一个不寻常的母亲是有原因的。今天我们已经看到母鸡是多么善良，但这只是本能。有趣的是，养母甚至不想看到小狗，显然这个小羽毛球是他生命中最重要的东西。你可能会同意，给小鸡提供庇护与照顾八只小狗是不一样的。针头覆盖的刺猬，这就是为什么我们认为莫西卡这只猫已经完成了一项真正的壮举。所以当没有人强迫它做出这样的牺牲时，这只猫决定自己接近带有小刺猬的笼子。这些小刺猬最终被送进了动物园。失去母亲后，刺猬拒绝喝瓶装牛奶，但莫西卡设法说服了他们，
现在他每两个小时喂他们一次，观察他们的睡眠，甚至舔他们，这不是一个了不起的家庭吗？现在让我们参观一个名查德斯尼的动物园，这意味着充满奇迹的俄语很好这个名字在这里说明了一切，因为你可以看到一只苏格兰折耳猫已经接纳了山猫。俄罗斯动物园似乎有特殊的猫，愿意照顾任何物种的无助婴儿。这个母亲没有注意这个事实，她正在抚养一个未来的捕食者，并像其他所有人一样保护和喂养它。小山猫是临时收养的，它的母亲正在接受手术后的治疗，无法用奶水喂养它的孩子。你认为只有人类可以互相帮助，但是动物不仅在自然保护区或家庭条件下，甚至在野外都互相帮助。你可能认为每天为生存而挣扎的动物根本不会关心彼此的后代，但是这个案例证明并非如此。你不认为这对浅鸟的孩子看起来更像一只小鸭吗？这是一只鸭子，研究人员在湖上发现了这个不寻常的家庭。最重要的是，浅鸟和鸭子通常不会相处得很好。幸运的是，在拯救婴儿时可以破例，即使是狗和猫，它们的无休止争吵已经持续了几个世纪。它有勇气四处走动，好像在小猫和它们的保姆面前没有任何问题。但是这只狗不介意它的新角色，它被以前的主人和它的小狗分开了，很高兴把它的爱给小猫。顺便说一句，在这个独特的二重奏中，并不总是大型动物必须保护较小的更脆弱的动物。这是30年来南非濒危物种中心的工作人员第一次看到这样的事情。艾斯梅的母亲失去了母乳，其他犀牛拒绝前来救援，所以这只狗成为犀牛宝宝唯一忠实的朋友。然而一旦这个宝宝不小心踩到大卫的爪子，根据所有自然法则，这只小鸡也应该成为猴子的食物。猕猴吃小动物没有问题，所以婴儿在这个地方生存的机会很小。这就是为什么在这个以色列动物园发生的事情真的很特别。菲斯卡因为一个非常不寻常的原因而叹息，他不能一直看到他收养的球鱼宝宝。在视频中的女人想要抚养在当地田野中意外发现的无助的哺乳动物，但她的宠物决定她可以做得更好，因此费斯卡对她的新幼崽非常依恋，只要有机会她就会把它们抱在怀里，这对婴儿和他们受保护的身体来说是绝对安全的，所以不用担心。关于他们的故事是这样的，科马里在他五个月大时因健康问题被遗弃后来到这所房子，他的新主人决定给他很多爱和一些陪伴，但他们当然没想到他会与雪貂相处得很好，现在这帮人完全形影不离。这只猫甚至开始养成雪貂的习惯。这个故事会拍成一部很棒的动画电影，你不认为我们也找到了一部感人戏剧的完美情节吗？这是他的主角底格里斯巴西拉当，他在动物园生下了他的长子，母亲只是闻了闻他们，并认为这种感情的象征就足够了。克利奥帕特拉尽管他有自己的两只幼崽，但沙皮雌性不得不拯救婴儿。动物园工作人员希望巴西拉会改变他对下一个后代的想法，我们不需要向你解释这没有发生，对吧？让我们让巴西拉一个人待着，更好地欣赏这些专门来这里喂养小虎仔的哈巴狗妈妈。喜欢的话请点赞并订阅频道，我们下期再见。